枪与玫瑰创始成员合体 ，Guns N' Roses Not in This Lifetime Tour， 枪与玫瑰2018台湾演唱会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董事长乐团，今天要在这边跟大家推荐的，当然是我们年轻的时候非常喜欢的一个乐团，因为我们都是听重金属长大的。他们现在要来台湾，他们就是 Guns N' Roses， 俗称钢丝与螺丝，枪与玫瑰。我们接触到枪与玫瑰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好像也才十几岁而已，高中。所以以当时台湾的民风看起来，哇塞，钢丝与螺丝这种团就是非常惊为天人。从他们的造型开始，到他们的编曲、音乐以及他们的表演方式，都让我们大开眼界。我想，刚才说这应该也是造成很多人想要玩团的一个原因之一啊。那像我是贝斯手，我就非常喜欢大夫从年轻的时候就这么帅，就到现在还是很帅。他编的旋律的烂，贝斯烂，对，所以都他们的东西的确是伴随着我们成长的。吉他手 Slash 应该毋庸置疑，就是大家心目中的吉他英雄。你的身材越来越像他了，去买顶帽子。所以大家一直玩团都是练他们。对啊，买真的哎，去买他们的谱来练。嗯，然后以前也是从黑胶啊、卡带啊、CD 都有。他们终于要来台湾，所以我们应该把握时间可以去看。对啊，再不看，可能就没机会了。其实刚才 Roses， 我们知道他刚出道的时候，其实他是从一些地方性的，例如从校园啊这种比较小的这种 live house， 也是这样子崛起。然后到他们出道之后，以这种独立厂牌，然后到全世界，然后卖了几亿张的。而且他们那么很快啊，你就颁奖典礼，他们就直接带威士忌上去喝。对啊，就很摇滚 ，badass。从他们写的歌词内容以及他们的表演方式，就是很狂妄不羁那种感觉，那个其实都是我们模仿的对象，感觉他好像很支持台湾。对，其实摇滚精神这种事情很广义，对的，因人而异。当初那么红，对，然后我吵架解散，然后现在又组合在一起，还是很摇滚啊！团体其实很多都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，那很正常。好像我们好像也是这样子，可是我们主唱身材没有走样的。个人都不一样。Welcome to the jungle, you could be mine。我最喜欢It's so easy。那我们刚吹敲嘛，因为都是经典了、啊、，November Rain 啊 ，Don't Cry 啊，我们都练过，每一张专辑我们都是耳熟能详、啊。Rocky Queen， 还有 That City， 90年代的摇滚，我们只要随便讲到90年代的摇滚有哪一些，刚才说的绝对是代表性。有啦 ，Slash 喝烂醉上弹什么挖沟，可是我们还是觉得他很摇滚，很摇滚，还是很帅、啊。而且我听到一个八卦，就是有一年，世界杯足球赛，然后那一年，Guns N' Roses去英国表演，然后呢，好像是晚上7点开始表演，一直到9点都一直没有表演，然后可能都以为到底怎么回事，结果最后听说了。好像是 EXO Rose 为了要把那个足球赛要看完，看完以后才要上台。结果那天好像整个那个英国的那个表演场地的人就开始暴动，超酷的，只是为了看足球赛，可是我们都不唱了。我们也是刚看完世足赛，也是有那种感觉啊，人之常情啊，他可能赌很大哦，我猜也是。然后讲到Guns N' Roses，我记得那时候。应该讲说90年代那时候的台湾有很多 live house 啊 pub， 有很多乐团是翻唱 Guns N' Roses 的歌，可是呢因为 EXO Rose 的那个声音很难模仿，所以能够唱的没几团。我以前当主唱的时候就是有唱过他的歌，
就同样一首歌，你如果练团的时候，你超过练两次，大概就对喉咙就差不多。所以后来就当鼓手，太累。四分卫阿三以前对啊，就是常常 cover 那个Guns N' Roses 的歌，而且他那时候唱 cover 的时候，唱Guns N' Roses 的歌的时候，就那个票房还蛮好。以前看电影啊，就是会看美国有些电影，就是他专门就是 cover 那个乐团，就是从打扮到 cover 他们的歌，连表演的动作都很像的。但是台湾少数几个团也有走出一点点这种风格，但是就是很快的就被董事长取代，还没有创作啦。我觉得应该是说，这一些国外的乐团都曾经是我们模仿的对象，成长的对学习的对象之一啊。这次终于很高兴有机会见到本尊，对，见到本尊他们来采访。他们其实之前有来过，我有看，只是那个时候除了 Guns N' Roses 以外，其他人都不是。我们偷偷跑去后来找他们去。然后 Slash 他自己另外组的团我也看过，但是这次是 Slash 跟Guns N' Roses 还有 Duff McKagan 这三个创团黄金三老重新组在一起。那我觉得应该真的很大的看头，不去不行。是摇滚人都应该要去朝圣嘛？是啊，是的。不管他身材怎么样，他们的年纪跟我们比起来，比我们大，比我们大，比我们大。对，大概大五岁左右。我记得 EXO Rose 好像是1964还是六大我们六，算是刺客内地的。他们可能大。11月17号。好语言国际棒球场2018 Guns N' Roses 台湾演唱会。11月17晚上7点，桃园国际棒球场限量票券热卖中。苦等20年，此生再也无憾。Live Nation 理想国为您呈现。